flow 的厚度，像浩克的 muscle blow out one punch 就能爆你的头。Look good sweet king flexing 夸张气质，超 Mike Tyson 的 rapper 为什么是 skinny bitch？ Yo， 如果用我的立场去批判就是酸。OK， 你们是明星是大师是专家，而我是高汞酸钾，是你嘴里面的疮。Warplay 是调侃你们的消遣，我不屑公众号的焦点，因为老子没有卓伟的教准，那表演的天分可能我还不够。我没有鳄鱼的眼泪和看似很秀的 flow， bro， 变声器为什么不温不火，不争不夺，不声不叫的就不做？因为我们懂得虚拟的人生终将无止无果，当商业脸垮台，那小丑将无处可躲。于是我宁愿回到 dream room， 让妆配上 bass， 优雅像 all I do， 让 great move， 让对手畏怖，无法无天像 Cruz。I just kidding man， 只能怪我嘴巴太尖锐，说话带脾气。就看作是个 ghetto boy， 不知深浅的习惯和比喻。Respect 前辈们留给这片土地最肥沃的底蕴，但现在云南走起的 rapper 没几个承认他的籍贯和履历。坐在方言的舒适区找存在感，其实水平不够。For sure， 你没有文化自信，所以才排斥 local。假公司包装假的 rapper， 在分文化的红利。辍学一年，说唱两年，数据的暴涨就让膨胀给蒙蔽。在最该相信资本和知识的年纪，却相信了综艺。So we hustle， 想吃这碗饭，没那么容易。